要到幸福井是否有大灰狼，放开羊下山岗，我要回家，和妈妈一起进入甜蜜梦乡。我独自走在郊外的小路上，我把糕点带给外婆尝一尝，她家住在遥远又僻静的地方，我要当心附近是否有大灰狼，当太阳下山岗，我要赶回家，和妈妈一起进入甜蜜梦乡。我尝一尝，他家住在遥远又僻静的地方，我要到幸福井是否有大灰狼。